主料：扇贝100克，粉丝250克。辅料：油、生抽、老抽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扇贝化冻，洗干净，沥干水分，备用。粉丝用水泡开，备用。打蒜弄成蒜蓉，备用。开火，热锅下油，放蒜蓉煸炒。等蒜蓉煸炒至香味出来之后，放入扇贝煮。扇贝煮炒到期，八分熟撩起，待用。锅内再放点油，准备炒粉丝用。粉丝下锅，不断翻炒，以免粘底。翻炒的同时，放生抽、老抽。粉丝炒到烂酥，接着放入扇贝煮一起煸炒，煸炒至粉丝软酥，扇贝煮全熟，出锅即可。烹饪技巧：一、扇贝煮要炒两次，所以第一次可以炒得七八分熟差不多，一年老了二粉丝比较容易粘底，所以要注意火候。三、生抽老抽可以根据自己口味调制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